在地人在地情，来看云林县传统工艺文创产业发展协会推出一款大富翁的导游，游客会当轻松快速来掌握到北港的美食甲景点。 这场大富翁的主题是云林县传统工艺文创发展协会所推设出来北港地图大富翁。北港有真侪特色景点和好食点心，若是无人带好，定定错过这景点和好食料理。它其实就是一个观光的简介，然后希望说可以让游客来北港可以很轻易的就去了解北港的40个景点，还有40个这个小吃。那正面心烧，搁上创意，大富翁的照片冒显相关的点心和景点的小菜，趣味风客和古水的草味道，民众拢感觉真亲切。背面也是很好玩啊，我们有把这个景点还有小吃的这个简介介绍，要用插画的方式把它呈现出来。北港是一个真丰富文化小镇，民众会当来这佚佗，感受历史氛围，顺续来这食在地点心。Hello， 我是庄慧琪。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赶快订阅、按赞、开启小铃铛，锁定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